记者昨天从市水务局获悉，最新编制的黄浦江上游水源地规划已获市政府批复同意。黄浦江上游将新建一个水库，并通过一根连通管连接各取水口，形成集中统一的原水供水系统。规划明确，在青浦区太浦河北岸金泽地区利用现有湖荡建设一个生态调蓄水库，同时通过一根连通管将青浦、金山、松江、闵行、奉贤五区现有的取水口连接起来，归并到新建的太浦和金泽水库和原有的松浦大桥取水口，实现太浦河大型分站跟松浦大桥的大型分站双向连通供水的格局，形成一个集中统一的原水供水系统。这样如果再遇到金山诸经船舶水污染、太浦河苯酚等类似事件，可以立刻关闭污染地取水口，借助连通管输送其他取水口的安全水。预计黄浦江连通管将在2017年贯通使用，下一步连通管可能延伸到东太湖取水，继续提高水质。未来这根管道还将与长江青草沙水库贯通，一旦遇到突发事故，长江和黄浦江原水可以实现互为补充，进一步提高城市供水安全。记者韩琼报道。